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东哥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泰国的彩票。我为什么那么开心？因为我中奖了，中奖了，而且中的还不是那种5块、10块的那种奖，这是我人生这辈子中的最大的一个奖，目前为止。给大家看看多少金额。好了哈，给大家看一下在泰国兑彩票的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彩票号码，然后在 Google 上输不是，输 lottery，你看它直接会跳出来 lottery Thailand，对吧？你只要搜一下，然后就会有一些兑彩票的网站，好，随便点一个，这个看上去有点像官网。我每次都是在这个网站上兑彩票的，然后虽然都是英文啊或者泰文啊啥没关系，你只要把号码输进，在这边输入进去就可以了。然后，因为我这个是11月1号开奖的彩票，所以今天已经过了2周多了，你看他最近一次开奖是11月16号，所以我们把它换到11月1号开奖那一期，然后把号码输进去，057057349349，好，你只要点这个。搜索，当当，看见吗？这个绿色的小人儿出现，微笑的小人脸出现，就说明你中奖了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是中了结尾3个数字，然后奖金是4000泰铢。这是我第一次出现绿色笑脸小人儿。我们再看啊。这个是这个是他们开奖的过程的视频，然后底下有所有中奖号，看这个就是我中的349，对吧？最后3个数349，这些都是中奖的号码。比如说这中6个数字就是8万，这个是20万，一等奖。一等奖的号码就是600万泰铢，然后我们随便输一个其他数字啊，什么057388，对吧？看一下，好，看这种红色小人就是哭脸小人，就不是中奖号码。我以往都是这种脸。好啦，我们现在要去兑奖啦。因为是第一次中那么大的奖，所以我们带着护照，生怕万一要我们做登记什么，没带护照，白跑一次。我本来这次想独吞的，不想告诉东嫂的。但是他抑制不住内心的喜悦，自己倒是在那闷头笑。对，好，出发。我们找了一下离我们比较近的彩票店，你看他这里是80铢一张彩票。这个像是官方售价，但是很多那种卖彩票的摊子都是卖100铢。但你看，它其实官方报价也是80。那种二道贩子小贩当中挣20。泰国彩票的话，一共是6位数的号码，然后你选好以后。它是每个月1号和16号开奖。Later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兑换彩票的点儿，找了第三个，这第三个是终于是开门的。他们有一个是吧 ？You scan，scan 那个 code。You are cool。
last three number, you get 300 baht. Discount 2%. 2%. 20% 的税点哈。2%。OK, okay. Thank you. 他收2%，就收80。嗯，现在等着取钱。啊。这个就很便宜的号码。Thank you. You welcome. Thank you. Have a good time. Thank you. 开心了。好啦，我们要去吃饭去了，要把这个钱花掉。本来我们还想再买几张那个彩票的，但是这里买彩票只能用他们的一个 app， 彩票公司的官方 app 才能买。但是我们的苹果商店是国内的苹果商店，所以下载不了，没有它这里的 app。 好吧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去 happy 去了，拜拜。